千初，怎么了，千初？你这个样子倒是像你姐姐我是个怪物一样。没有姐，你找小念来有什么事啊？去我的办公室聊吧，难不成我们3个要一直在这儿聊天吗？我托人带回来的咖啡豆，尝尝。姐，你今天突然把小念叫来，到底什么事儿啊？小念是你认定的人，我带他来公司转转，不需要理由吧？可是，你今天早上不是还去了吗？是，早上的时候我还劝你稳定跟石迪的关系，因为这关系到公司的利益和你个人的发展。但是千初，我知道你跟我不一样，你认定的事情，别人越反对，你越会去做，即使对你没有任何好处。所以，我支持你。你是说要帮小念拿回她的位置？我尽力而为，但是小念，你也要多努力。当牧师的儿媳妇要学的东西还很多。怎么了？穆学姐，我根本没有想要拿回什么属于自己的位置。我觉得我现在的生活挺好的，有喜欢的事儿，有自己的事业，还有喜欢的人。别的事情我也做不来，我也不想去做。今天你带我参观，也差不多了，我还要交稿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哎，我送你。我自己走吧。千初，小念这边好像没你想的那么简单。你确定你跟石弟断了联系，他就会回到你身边吗？他们已经下去了，找个关系好的媒体拍下来，再想一个好的办法，让我爸妈那边知道。小念，我姐她……哦，你姐是好心，但是你知道我是怎么想的，以后这种事儿还是不要来找我了。我不希望咱们之间的关系变得复杂。你知道这不是我的本意。我知道，放心吧。我真的还有工作要忙，我得赶紧走了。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这种事情不能搞得沸沸扬扬的，你们怎么就不听话呢？啊！你看看现在好了啊，爆出这么多丑闻，怎么着？你开心了啊？有知名度了？对不起，叔叔，我也不知道事情怎么会成现在这个样子。你想干什么呀？不是叔叔，这次为什么会爆出这样的照片，我也不知道。你们这……好了好了，别生气了，这件事儿也不一定就是看到的这样，我们问问千楚再说。阿姨说的对，这件事确实不一定是这样。这件事情你务必把它处理好，我不管你用什么样的方法，现在是公司的非常时期。我知道了，叔叔，只是1次2次我能处理，如果……什么如果呀？如果什么呀？我告……好了好了，反正事情是你们惹出来的，你先去处理你的问题。千楚这边，我和你叔叔会好好跟他谈。
姐，果然跟你说的一样，叔叔阿姨愿意再帮我一次。那你就趁势赶紧把人给我抓牢了。千冲还是会听爸妈的，至少现在他不会光明正大的做些什么。这样的机会你还抓不住，那我就真帮不了你什么了。我知道了，姐，不管用什么方法，我一定会牢牢的抓住千楚的。这样最好。你决定要帮石迪吗？你真的觉得让石迪一直留在千楚身边是件好事吗？以前我们被蒙在鼓里也就算了，可是现在，这个女人心机也太重了。哎呀，要说到心机重啊，那个石小念也好不到哪里去。我做过调查，石小念跟NE科技的龚欧两个人之间一直就是不清不楚啊。而且这次的车祸跟那个石小念有很大关系。你说让我怎么选？严格意义讲，两个都不合适。但是现在是非常时期啊，我只能选择石迪。最关键的是，他对咱们的儿子啊，真是用了真心呢。但愿我这个选择是对的，但愿他不会让我失望。倒是咱们的女儿啊，我现在怎么越来越觉得我不了解她了啊？我根本就弄不清楚她那个心里到底是想什么呢？小雪的事情还不都是因为你？要不是你当初跟他立个什么约定，他现在也不至于。这怎么能赖我呢？这实在是小雪的心太狠了。你看啊，我当时我给她立那个约定，我就是想给她出点难题，我就想让她收敛收敛野心。女孩子嘛，你就应该把心思花在感情上面，这才对嘛。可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这么多年了，这个孩子那关于感情方面的事情，她还真就做到了不闻不问呐。你说她狠不狠？像个女孩子呀。哎，好在咱们家有千初啊！不管怎么样，只要有千初在公司里面，公司的股东就不可能永远服小雪。小雪呀，是应该给自己留条后路了。公司，你们父女俩每天嘴里说来说去的都是公司，我看这么些年，你们父女俩的感情都快没了。穆总，这段时间你先用着，等过了风声，我会给你一个合适的位置。穆总，现在事情到底处理的怎么样了？我也不能一直这么躲着，我家里还有家人。你放心，你又没有怎么样，又没有杀人，只不过是一个肇事逃逸。千初现在也不记得发生了什么，等过了这段时间，确定了没有问题，你还是可以回到你的生活当中去。事情处理的怎么样了？都安排好了。石小念在公司门口跟穆总有暧昧接触的消息会发到龚欧那里，只不过我不太懂，咱做这个消息不是为了让您父母那边反感，督促穆总和石迪和好吗？这么一来，龚欧知道了，跟石小念起了冲突，这不是把石小念往穆总这边推吗？你说的这是石迪的目的，我可以帮他一次两次。他要是抓住机会站稳了位置最好，要是没有站稳，我也不会因为他牺牲我的东西。石小念这个人，最好从龚欧和千初身边都离开，他在哪儿都不安全。至少现在他跟龚欧之间的嫌隙越大，对于我们来说越好。好了，没什么事情你就先回去吧，把自己的事情处理好，其他的不用担心。好。穆总好，穆总好，穆总好。
您怎么来了？是有什么急事吗？爸，公司里没什么事儿，我找你有事儿。您说。石小念、石迪，你跟他们两个之间的事情，你打算怎么处理啊？爸，我已经从家里搬出来了。这段时间，石迪也会去找合适的住处。我打算找一个合适的时机，公开我跟小念的关系。公开什么呀？啊，你们俩什么关系啊？我不管你们俩是个什么关系，听爸爸的话，立马把他甩掉。爸，我跟小念是从小到大的感情。从小到大的感情，在这之前，你连他是谁你都不记得了，你还从小到大的感情呢？要说到感情啊，你跟石迪那是感情好，都订了婚了，这个事情啊，所有的人都知道了啊。更何况那个石小念，我已经找人调查过了，很复杂，他跟恩义的公欧一直就不清不楚啊。儿子，你听爸爸的话，不要理他了，好不好？爸，我会尽量的把这件事情处理好。但至于我怎么跟小念交往，你怎么处理啊？你会处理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如果再犯糊涂，那我就把公司交给你姐姐了。还有啊，那个石迪，虽然说他干了一些不好的事情，但是我可以感觉得到啊，他对你是用的真感情，好好哄哄他啊！你看给老爸急的。走了。我姐跟陈柏那边的关系有进一步的进展吗？我这样了解了一下，发现穆总跟樊胜的关系可不简单，不仅仅是合作，而是涉及了樊胜高层的决策，而且陈柏跟穆总私下有过见面。樊胜一出手就针对恩义，看来跟我姐是有脱不开的关系。只是恩义明明有我姐的投资，虽然这几年他什么都不管，但也没有道理一出手就支持恩义的对手。况且大家都知道，那个陈柏可是被恩义开除的。会不会穆总跟陈柏之间有一些私人的感情问题？陈柏还有可能，可我姐怎么会看得上他呢？不过姐最近也真是很难搞懂，不光是陈柏的问题，还有石迪那边，他们明知道这里边有纠葛，还一边倒的去支持石迪，这究竟是想干什么？如果说穆总跟石迪合作的话，就单纯的为了公司？不可能，这一切都说得通。但你别忘了，出车祸的那天晚上，和失踪了那么久的我姐那个助理，这一切都是有关系的。只是我想知道，我姐的目标到底是想念，还是那个公欧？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我就更不能让小妮留在公欧身边太久了。还有事得麻烦你，这几天帮我去约一个复查，但要找我们熟悉的医生。我姐跟石迪认识的要避开，懂吗？是，明白。石小念呢？小老板，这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已经被逐出家门了。只要是我出现在他俩面前，那孙洁平巴不得吃了我。我是真的没法再随时汇报石小念情况。再说，您不是在石小念身边安插了Mr.公吗？那还不是想看随时就能看？你当我是偷窥狂啊？是吗？我。他干什么我根本不在意，
哦，对了，那天晚上的车祸有什么进展吗？这个很难查出来，那个路段没有监控，而且没有造成什么人员伤亡。唯一的穆千初，但他好像并没有报案，也不清楚他怎么想的。难道是真的忘了？穆千初，他绝对不简单，哪怕是意外，哪怕是他真的忘了，事关石小念的安危。如果他真的在乎石小念，绝对不可能对这件事情不管不顾。那天我在医院跟他起争执，他竟然对这件事情绝口不提。我倒是觉得，他绝对不只是失忆这么简单。所以啊，小老板，你可千万不能让石小念再流落在外了。这不管是哪方面的安全，那都保证不了。其实你想想，他俩要是真的有什么，这石小念干嘛还住在我家呀？早就双宿双飞了。真不知道你俩都在死撑什么劲儿。石小念现在在干什么？你问我，谁是她男朋友啊？要不我去问穆千初。那就是没干正事儿。今天晚上让他过来给我汇报工作。去哪儿？哦，好，我知道了，家里。那还什么汇报工作呀？不就是想小老板便宜一下吗？那我们现在去哪儿？去公司。小老板，我怎么觉得，咱们自从认识石小念之后，这生活都变得跟碟中谍一样。谁让他活得像个白痴啊？哎，小老板，我还是要冒昧的提醒一下，既然你晚上决定去见石小念，那还是要有一个良好的态度，不然还不如不见。关你什么事儿啊？我不就关心一下你的感情生活吗？犯法吗？想要我拿出良好的态度，首先他要得有良好的态度吧？当我这么随意的？喂，好，马上到。哥，我和晴子姐来看你了。晴子姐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？有些话不能当着你哥面说，我们回去再聊。好。这个是在哪儿找到的？公司刚刚成立的时候，你哥在美国学管理，租了一个公寓。我这次又回去看了看，找到了一台电脑，是他用过的。这个是我哥的邮箱。对，但是我从来都没有见他用过这个邮箱，你应该也没有见过吧？这个邮箱里只有跟一个人的邮件往来。穆雪。邮箱里还提到了一笔私人投资，这笔投资你应该也不知道。说是投资，其实完全可以看作是穆雪在暗中支持公寓。所以穆氏公开投资的是2笔钱。是啊，看来你哥瞒了我们一些事。可是单从邮箱的内容来看，并没有什么特别的。但你不觉得奇怪吗？这么看来，他们2人至少是很熟悉的关系。但你哥走的时候，穆雪的反应似乎并不大。你也觉得这件事情很奇怪？我说不好。而且，小欧，公司的事、过去的事，我都不想再管了。我本来在意的就只有你哥一个人，
现在他走了，有什么想不明白的事，也该想明白了。喂，丸子，人家让你回去，你就巴巴的回去了？你这也太没出息了吧！怎么他还得求到我这儿你才能回去好吗？不是，我觉得他也蛮可怜的。咱们那天的确闹台风了。不是吧，石小念，你这样可留不住那儿的，傻不傻？哎呀，你放心，我就是来给他做个饭的，要不然他要一直吃垃圾食品，吃坏了以后还得赖给我。还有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守住原则问题的。插不到线，绝对不会低头的。这还差不多，我可跟你说啊，咱俩可是落难战友，你千万不能抛下我。嗯，我知道了。哎，丸子，丸子，丸子，你怎么了？你别吓我啊！哎，你现在住哪儿啊？我送你回去。没事啦，我自己回去。我看你一直在看时间，还有约会吧？下着雨，空气好，我想自己走走，散散步。散步啊？这么大的雨可不是能散步的。我的确是跟别人约好了。哎，那这样吧，这个是我车钥匙，先拿过去开，明天我自然去取。那好吧，去吧。哎，服务员。不用了，快走吧。好，那你路上注意安全。嗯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要不要我们送你回家啊？是啊。丸子，丸子，哎，谢谢你们。丸子，你刚才那电话怎么回事啊？你受伤了？我看看，还有哪受伤了？你怎么搞的呀你？走，我带你去医院。小心，走。哎，这回好了。还用不用去医院再检查一下呀？那样能安心点。人家没事儿，不用了，我就不小心滑着了而已。看样子头倒是没什么事儿，哎，要不然我就更担心了。你身上没有哪儿别的地方不舒服吧？没有，我就是头哭的有点缺氧了而已。你不是约公欧了吗？你赶快去吧，喝点。要不然我给米生打电话，让他过来。你要是敢给他打电话，咱俩就绝交。好，那你早点休息，有任何事情给我打电话，听到没？那我回去了，给我打电话啊！你早点休息。
石小念，你疯了！你差点把我家烧着了，你知道吗？你我又不是故意的，你还说我，你下班后明明约了我，完了还迟到了。这是我家，我想几点来就几点来，还有迟到不迟到一说嘛。我懒得跟你计较，这味儿多大呀！咱们去客厅。你去墓室了？走来走去干什么？你还凶我？石小念，你这种行为叫做脚踏两只船。怎么着？这么做很有成就感是吗？我根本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你能不能不要再无理取闹了？所以你刚刚从我这儿出去，是去了穆千初那儿是吗？那我能不能这么认为？你在我厨房点火，就是为了谋杀呀？你有病啊！谁谋杀你呀？你有被迫害妄想症你！我不想跟你解释，不管我说什么，你认定的东西都改不了。这件事情需要我认定吗？我不想解释什么。所以呢？所以什么？石小念，我告诉你，今天只要你没跟我分手，我就还是你男朋友。只要我今天没死在这儿，我就不会让你如愿以偿去他那儿。你说什么呢你？我告诉你，你在这，你不许再无理取闹了。装死是没用的，我告诉你，石小念，有什么话你就正面跟我说。你是在逃避吗？石小念，石小念，石小念，我告诉你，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。石小念，起来。石小念，石小念，小念，小念，医生，医生，医生，我女朋友晕倒了，我们该去哪儿？挂号了吗？先挂号。好。那去哪儿挂号呀？护士，去哪儿挂号？前面右转。你带我们去吧。好，走吧。医生，他怎么样？先坐。做什么呀？他怎么样？他不是煤气中毒，你放心啊。不是煤气中毒，那是怎么了？应该是淋了雨，受了重感冒。哎，你怎么不试试他体温啊？已经烧得很高了。医生，那现在怎么办？我建议啊，先留观吧。最近感冒非常严重，看看明天情况怎么样。要是明天情况没有好转的话，那我建议再住2天院。什么叫没有好转啊？感冒会引起肺炎，肺炎会引起很多情况，但积极配合治疗，我相信他很快会好的。啊，好，谢谢医生啊。石小念，你是不是在故意整我呢？你可别开玩笑啊！恢复的还可以啊，各项指标也没什么问题。药都平时记得按时吃吗？有的。那个麻烦你了，陈医生，这么晚了还安排你复诊，我最近实在是太忙了。没关系啊，我们做医生的值夜班也是常事儿。但是你一定要多注意休息，不要太劳累了。如果用脑过度，不但会影响你的记忆恢复，还会对你的脑部造成一定的损伤。我知道了，那我2周后再过来。好。对了，陈医生，如果有人跟您问起我的身体状况，那这个我明白，您放心。谢谢你。小聂，他怎么了？
家属稍微看着点药，别睡过去了。知道了。到底怎么回事？病了，看不出来吗？白天跟我见面的时候还好好的，怎么突然就病倒了？关你什么事儿？龚总要是有事可以先走，我来照顾小宁。不需要，我不觉得你有能力照顾好他。至少我不会让他病成这个样子，才送他来医院。我劝你现在还是把自己的心思放在你的未婚妻身上吧。施小念是我女朋友，我就不劳您多费心了。关于报道的事情，我会跟小念解释的。龚总不至于要故意渲染什么吧？还需要我渲染吗？我跟小宁和石迪之间的事情你也很清楚，这根本就是个误会。我对小念的感情，我相信他是知道的。误会久了就不是误会了，这个道理你也是知道的。我不管你现在有什么理由，请你现在马上离开。我不允许你利用她的同情来达到你自己的目的。她是我女朋友，我是不会让你得逞的。你们两个能不能别吵了？小念，离他远点。小念，公，咱们在家就吵，你到这儿来还要吵，你要吵到什么时候啊？我不吵了，我听你的。你走吧，他现在需要休息。钱初还是个病人，这里是医院。他生不生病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不想跟你吵这个，我现在只想安静的睡一会儿。你可以先走吗？你还站在这干嘛呀？走啊，马上离开这儿！公公，你能不能别闹了？你赶紧走吧。小念，那你先休息一会儿，我就在门口。施小念，你不觉得你太过分了吗？我才是你男朋友啊！医生，小老板，这么晚不回家来公司干嘛？你说呢？我跟蛮子要离婚了，明天就去办。真的。
其实我到现在都没想明白，我俩之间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？好像都是些鸡毛蒜皮的小事，怎么就闹得要离婚了呢？谁提的？他提的，我同意了。我也不想同意啊，可是，一直冷战吵架，话赶话就说到这儿了，那你就跟他说，说你不想离婚。我没法说，我说不出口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说。丸子好像这次真的对我挺失望。以前啊，他不开心了，他就跟我吵，跟我哭，甚至还会打我。这次提了离婚之后特平静，好像东西都收拾好了，就跟什么都没发生过似的。我们都走过时光的堤岸，谁不是水面另一个倒影？颠倒悲喜，学会遗忘记起，风试着将波折抚平，我试着将一切抹去。之间有透明的墙，牵引目光探索柔软的窗，颠倒沙漏，是否能倒转时光？你拒绝牵手的邮件，装着送你的全世界。你和我之间有透明的墙，牵引目光探索柔软的窗，颠倒沙漏，是否能倒转时光？你拒绝牵手的邮件，装着送你的全世界。要给就给完全，要收就收全部，可誓言太潦草。